快看，这个 PSAI 插件也太夸张了吧！轻轻松松就可以替换消除各种物品，图片扩图分分钟的事，就是这款 Start AI 了。可以看到，在这里有7大功能。首先是局部重绘，选中需要替换的区域，输入想要的效果，就能替换内容。同样也可以用来消除不需要的元素。Nice。接下来的扩图，只要框选整体，在专门的扩图界面内，根据需求随意拉伸尺寸，就能轻松扩图。看，效果还是十分和谐的。还有这个线稿上色，不管是局部还是整体，上色的效果都是很不错的。艺术融合还能自定义替换各种风格图片，简直不要太好用。纹身图和相似图生成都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输入提示词内容，生成想要的效果。图片太模糊的话，也可以进行无损放大，这清晰度也是绝了。最重要的是这款插件还是免费的，需要的在 Start AI 官网下载就可以使用了，或者在评论区直接领取，快去体验一下吧。